大尾巴鱼，欢迎来到万花谷做客啊。你只要躲在这里，我必会护你。你喜欢吗？谢谢云和。你把所有的东西都给我了，你还剩下什么？你所训的鲛人必须要讨本宫欢心。我只听一个人的话。云禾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爱上你了吧？太可笑了！我同你说的，字字句句，从未真心。从今往后，你的命是我的。